我不缺女孩子，我只是缺一个可以娶回家的女孩子。我这里有一个南方男孩，94年的哈，180的个子，长得很儒雅，家里做生意，比较传统的家庭。他呢也算是富二代一枚，在北京呢有房有车，经济条件也很好，他自己也开着一家公司哈，自己在经营。他这样的条件可以说应该不缺女孩子的呀。但是呢，他跟我说，我不是缺女孩子，我是缺一个可以真正娶回家做老婆的女孩子。大家来看看他的择偶要求到底合不合理呢？第一，这个姑娘不一定非得大美女，虽然他能找到大美女，但是他说发现在大城市的美女啊，多多少少哈都有点太现实了，说俗气一点就是有点捞嘛。他虽然不缺钱，但是他也不希望一个女人是冲他的钱来的，多没意思呢。冲自己的钱来，那以后也会冲自己的钱而去，所以还是不想找那样的啊，希望对方的长相中上水平就可以了。第二点，这个姑娘最重要的点啊是性格好，她喜欢活泼一点的，性格随和一点的，两个人能玩到一起，也能聊到一起。其实呢，她自己是比较宅的哈，比较希望对方能够带动一点，她呢是很乐意去配合的。第三点，学历方面最好呢也是留过学的，因为她自己也留过学啊，这样就比较有共同语言嘛。第四点哈，不能有同居史，有同居史的接受起来真的很困难。虽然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经历啊，也有自己的过往，我也尊重别人的过去，并不是对这个有什么偏见，因为我自己没有，所以我也不太能接受对方有。第四点，不喜欢工作太忙的姑娘，以后结婚了也照顾不了家庭，两个人都忙忙碌碌的，那也就没有家庭的氛围了。第五点，他比较喜欢小孩，以后肯定是要生2个以上孩子的，只要对方愿意，又能满足这几个条件的话，他会非常认真的交往的，希望能够在半年内就确定关系，1年之内啊就可以结婚。大家觉得他的要求合理吗？咱们到评论区讨论讨论呢。昨天我去见了一位单身企业主，我们大概交谈了40多分钟的时间，他呢把自己的情况和要求都跟我说的特别清楚。在我刚要临走的时候啊，这位客户突然跟我说，其实啊你挺专业的，但凡你会玩点套路的话，你会比现在赚的更多。其实呢，我做红娘都12年了，这里边不论是各种大小平台，他们玩的那些套路，我真的比谁都清楚。但是我绝对不那么干的。我早在2012年的时候，在北京当时很知名的平台做首席红娘，那个时候啊，我就已经在服务这些高净值的客户了，一直到现在。因为呢，都是自己的事情，所以要对得起每一个信任我的客户嘛。我始终认为积累口碑，赢得人心才是立足市场的根本啊。我只希望认识我的人会说，在北京做红娘的丽欣姐不仅很专业，她还很靠谱，介绍的人也非常靠谱找她找对象就对了呀。做生意其实没有不赚钱的，但是呢，我一定要赚对得起良心的钱。你说我这样少赚几个钱，但是我不砸自己的招牌，是不是正确的呢？我来上班了。今天虽然是端午节，但是对我来说呢，今天是工作日。见面的男生女生都到了。来偷偷看一下他们俩聊得怎么样，好像还不错啊。现在见完了，一起出门了，回去了。一般来说见完面呀，要么就是男生走，要么就是女生先走那今天这对呢，他俩是商量着一块儿走的，大家觉得有没有戏？祝我们所有端午节还在工作的人工作快乐。最近真的是要憋出毛病来了啊！现在那种想白嫖的人真的特别的多。我今天就出来透透气儿了。有3种人呢，你们别来找我找对象也别加我的私信，真的很浪费彼此时间。第一种就是连真实信息你都不想提供的，那你既然很怕泄露信息，你就不要在网上找了我呢还是要对得起那些认认真真给我提供个人信息的粉丝，对吗？我不可能给他介绍一个连信息都没有的人吧。所以咱们的诚信换诚信，那既然没有信任，咱就别往一块凑了，好不好第二种呢，就是那种1毛都不想拔的。你如果觉得1对1私人定制这个价格高了点我是能理解的你说你参加活动就100-200块钱，你还要考虑考虑。我这里真的没有什么免费的活动没有为别人的劳动和付出有付费意识的人，你也不值得我为你去付出。第3种呢，就是画大饼的。
说实话，我做红娘都10多年了，真正收到过谢媒的红包屈指可数啊！你说你给我介绍吧啊，要是真成了，我给你个大红包。而现实呢，说这句话的人特别的多，真正成了哈，能兑现承诺的人呢，却寥寥无几。我又不是没有被这种大饼砸过啊！说这种话的你也省省油吧，好吧？咱都攒力气干好自己的活，别浪费彼此的时间，行吗？关注我，了解更多。这个问题呢，值得很多人去思考哈。大家到了一定的年龄啊，一定要放弃一些执念，不然你很难成功。其实根本就不存在那个什么特别合适的人啊，而且呢，对你来讲哈，那个特别合适的人，你对人家来说，你不一定是他觉得很合适的人，所以你还是可能错位了。那么你可能会说，那我找不到合适的，我就单着就行了呗？这个可以啊，这个社会它很包容嘛，你自己想好了就可以。只不过呢，再过几年，你别到时候又想找了，那时候你可能连现在这样你觉得不太合适的都找不到了，那你那时候可别再后悔了。我有一项业务哈，叫金。时间，你们不觉得吗？在大城市哈，其实男女关系真的挺混乱的。两个人该吃饭吃饭，该看电影看电影，周末该出去玩出去玩，该上床还上床。第二天呢，他们还各自去相亲，然后会感慨没有一个靠谱的人。在北京哈，你说19.8万的彩礼到底多不多呢哈？我们有2个会员呢，原本定在下个月结婚的，但是呢，男方因为19.8万的彩礼呢悔婚了。你们觉得19.8万的彩礼对一个北京人来说到底多不多呢？有位家长来找我哈，让我帮他在视频里吆喝一声，谁家有儿子的啊？到时候呢，我们能不能接个亲家啊？我们家呢不要彩礼，我们家也不要陪嫁。我们家有车也有房，到时候呢，让他们2个生2个娃，一个呢跟你们家姓，一个呢跟我们家姓，你看这样行不行啊？如果有愿意的呢，来找我报名啊。我是在北京做了10几年红娘的丽欣姐，为了帮助到更多的人脱单，我每天坚持拍视频发视频，我真的不是为了当网红，而是希望认识更多的朋友。我非常喜欢北京这个城市，这里有我喜欢的事业，还有我幸福的家庭。更重要的是呢，在这里我认识了成百上千的从陌生人变成了我的客户的朋友。如果你也有幸刷到了我的视频，给我点个红心支持一下吧，非常欢迎大家来我的工作间小坐哈，我请你喝茶。为什么这个男生跑路了呀？北京有一位中学老师哈，今天呢在相亲角他遇到了一个男生，男生呢就问他多大了，他回答说89年的。然后这个男生说我也是89年的，那你有房有车吗？女生说没有啊。然后男生又问他了，那你有存款吗？女生说还是没有。男生觉得就很好奇呀，那你什么要求呀？女生说我想找个年龄相仿的，在北京呢工作稳定一点，有房有车有户口就行，最好呢是身高1.75米的。男生说那你是做什么工作的呀？女生说我是中学老师。
男生听完啊，拔腿就跑了。这个女生就很纳闷儿，自己什么都还没问呢，他怎么就跑了呢？真的，我也很好奇哈，大家觉得男生为什么跑了呢？我真的有点搞不懂哈，为什么有的姑娘她来相亲，张口就要求对方收入100万甚至1000万？我就想问你们，在北京1个月2万左右，算不算高收入呢？不好意思啊，有的人可能就会觉得2万收入太低了，抖音上刷到的那不都是这个收入100万，那个收入1000万吗？在北京啊，有钱人满大街都是，随便拉一个都是开保时捷的。你呢，也别跟我说你年收入30万50万了啊，都拿不出手。你年收入300、500万呢，人家觉得呀，不过才是个起步。现在抖音上人均一个小目标，现实生活中呢，可能也就8000到1万。谁现在敢在评论区说出你的真实收入来？你会怎样跟一个姑娘去炫富呢？有姑娘来相亲哈，看见富二代穿了件优衣库，怀疑对方根本就没啥钱啊，可能就是个骗子。还有姑娘呢，因为男生跟她 AA， 就认为男生是个穷鬼，拿不出钱就跟女生 AA。还有女生因为男生饭后打包而看不起男生，她会觉得这个男生有点 low。其实这些男生都是被教育的很好的男孩，不物质，不攀比，懂得珍惜资源，低调行事，尊重女性。但是这些美德在有些女孩的眼里啊，那是穷人才会穿的衣服，那穷人才会做的事儿。而实际上呢，每个人对于这件事情啊都有不同的理解。有钱人不一定就是靠这些来炫富的，就好像北京人炫富时会说，走，去我的四合院坐坐。在你看来不就是个几百年的破院子吗？有啥稀罕的？广州人炫富也会说，走，陪我一块去收房租啊。贵州人炫富会说，走，咱俩去整2瓶茅台。如果是你在相亲，你会用什么样的方式让姑娘知道你有点钱呢？大龄剩女啊，最自洽的理由都是什么呢？她们经常是这么安慰自己的：第一，可能我的缘分还没有到吧，我是相信缘分这个东西的，它一定会有。第二呢，谈恋爱结婚不是着急的事儿，没有遇到那个对的人，怎么谈恋爱，怎么结婚呢？第三，你若优秀，蝴蝶自来，我都这么优秀了，还怕遇不到吗？好饭不怕晚，再等等就好了。第四，中国男人几乎没有优秀的，总之我没有见到过。第五，快乐的事情很多呀，不一定非得结婚吧。第六，宁愿高质量的单身，我也不低质量的结婚。第七，我的前男友怎么好，但是我们还是分开了。于是这些大龄剩女就这么凭实力担到了现在，大家说他们值不值啊？你有没有注意到这种非常神奇的男女关系？看得上你的人他不会追你，追你的人呢，你又看不上他。还有最关键的一点是，现在几乎没有人再去追别人了，都是我暗示一下你你要是没有 get 到，你太高冷了，那就拜拜了，下一个。就是这样的吗？是这样的吗？你们信吗？人再好都不如命好。有的人一结婚就有车有房，有的人却需要打拼半辈子才能赶上别人的起点。有的女人什么都不会，老公呢就把她宠成了一块宝，而有的女人呢，她什么都会做，却被老公当成了一根草。所以说人再好都不如命好。这个呢是前几天一个94年的姑娘来跟我说的我看她很有感触你们觉得她说的对吗？80后的她为什么还不想结婚呢？她是这么跟我说的，我觉得这2年70后80后真的挺难的。你看人家60后有儿女养，90后呢有父母帮，00后呢根本就不着急那所以只有这个70后和80后赚钱也难，找工作也难，穿着很便宜的衣服，过着非常憋屈的生活。睁开眼生活就是一地鸡毛，上有父母要照顾如果结婚了，那下有儿女要养育，根本就不敢休息，也不敢生病。步入中年之后是身不由己的，你说是不是这样子其实所谓的困难并不可怕，可怕的是你不敢去面对它。我昨天的大半夜还在安慰一个80年还没有结婚的大龄未婚女青年，她说她都不敢奢望结婚了，看到周围的人婚姻也就那么回事儿，一地鸡毛。现在社会的离婚率又高得离谱，就有一种绝望。我不知道你跟她是不是有同感呢？其实大家真的都不容易来点赞支持一下吧。小姐姐别划走我问你个问题，你会嫁给一个有钱但是你又不爱的男人吗？
你觉得这样的婚姻她会幸福吗？现在有很多的女生，她是为了钱而放弃了真正的爱情的。但是我们需不需要思考一下，这种婚姻它真的能给咱们带来幸福吗？想一想哈，如果你现在嫁给了一个有钱的男人，但是你又并不爱他，那么你会不会感到无聊呢？你们在一起的时间可能只是一些闲暇的时间，或者呢是一些度假的时间，但是平日里你们可能没有什么更多的共同话题，你们可能也没有更多的共同爱好。这样的婚姻你们觉得会带来幸福吗？来，我们到评论区讨论讨论呢。你们知道吗？大龄剩女啊，她们很多自洽的理由都是什么呢？她们经常这么安慰自己的哈。第一，可能我的缘分还没到吧，我是相信缘分这个东西的，它一定存在。第二呢，谈恋爱结婚又不是着急的事儿，没遇到那个对的人，怎么谈恋爱怎么结婚呀？第三，你若优秀蝴蝶自来，我都这么优秀了，我还怕遇不到吗？好饭不怕晚，再等等就好了。第四哈，中国男人几乎没有什么优秀的，总之我没有见过。第五呢，快乐的事情有很多呀，不一定非得结婚吧。第六，宁愿高质量的单身，我也不想低质量的结婚。第七，我的前男友怎么好，但是我们还是分开了。于是哈，这些大龄剩女，她们就是这么凭实力让自己担到了现在。大家说她们到底值不值呢？最近我听了一个最扯的相亲现场哈，是这样的，这个一个单位的同事呢，给这个女孩呢介绍了一个男生，跟这个女孩说了800回，这女孩最后终于同意了，那就见见吧，人说这么多次了，然后呢，他们两个人就约到外边吃饭，就菜刚刚点完，这个男生呢就开始掏出手机来玩上了，那就跟女孩也没说几句话。女孩见这种情况吧，就有点尴尬了，大家也没啥好聊的嘛，就等上菜的这个功夫呢，时间也比较长，于是这女孩自己也掏着手机两个人就开始看着手机，都不说话。结果大概过了10多分钟哈，这个男生啊突然就抬起头来，自言自语的说：“好了，终于好了。”这女孩这个时候呢，就抬起头来看着他说：“什么好了？”结果男孩说：“我跟前女友和好了。”这可真够逗的啊！那女孩这个时候才知道啊，这个男生跟前女友啊才分手3个月，一直都在求和中。于是呢，这女孩就说：“那咱这顿饭就别吃了吧。”但是可是菜都上来了，那没办法呀，就硬着头皮吃呗。结果没有过多久哈，那男孩的前女友过来了，3个人就坐一块吃饭呗，这也太尴尬了。于是这个姑娘啊就打算离开，可是这个前女友啊还硬是拉着她继续一块吃，就说当多认识个朋友得了。于是呢，这3个人就一块吃上了。没有想到好戏在后头哈，这吃饭吃着啊，这2人还一直在聊，结果聊着聊着就不知道发生了什么问题啊，说话的语速就开始变快了，嗓门也开始提高了。没想到啊，这2人吵起来了。这回好了，刚刚和好，这顿饭才吃了一半，女朋友又被这个男生气走了。男孩这会儿哈瘫坐在椅子上，一副泄了气的球似的。于是这姑娘就说：“那你怎么不追出去解释解释啊？”结果男生说：“不用了，这回是真分了。”于是这女孩说：“那咱们也结账走吧。”结果这时候这男孩突然就凑过来跟这女孩说：“要不咱俩继续聊聊吧。”这姑娘想想啊，不管怎么说，这男孩条件也还挺好的，没人又说了那么多次，要不就再聊聊吧。于是呢，他又坐下来了。可是呢，这个男生立马又说了一句：“哎，以后我真的不想找特别漂亮的了，真的太难伺候了，脾气大还是找个普通点的靠谱点。”这女孩气都不打一处来了，说：“那你这就是说我没有你前女友漂亮呗？没她漂亮怎么了？就冲你这情商，你再有钱也没女人喜欢。”于是站起来就走了。看看这个男生啊，他找得到女朋友都奇了怪了，这样的说话做事是不是也太扯了点呀？在大龄剩女重灾区的北上广，大龄的女生们，你们焦虑的不应该是遇不遇得到优质的男人，因为在大城市根本不缺优质的男人啊。你应该焦虑的难道不是你遇到了这些优质男人之后，你凭什么本事去吸引到他？你有这个能力吗？这个才是你核心要考虑的问题，对吗？咱们到评论区讨论讨论呢。你们相信吗？人再好啊都不如命好。有的人呐，他一结婚就有车有房，而有的人呢却要打拼大半辈子才能赶上别人的起点。有的女人她什么都不会做，但是老公却把她宠成一块宝，而有的女人她什么都会做，却被老公当做一根草。所以说人再好都不如命好。这是前几天一个94年的姑娘跟我说的哈，看来她非常有感触。你们觉得她说的对吗？北京的剩女数量已经居全国之首，
就是因为这些大龄剩女在现实当中，她把男生的顶配条件当成了最低的标准。你就看看我这儿来的相亲的女孩，这么多女生啊，她们的要求随便你看一眼，上边都写着：我要求男生有金房、有金户，身高最好1.75米以上。你一问啊，人家就说这个应该已经是最低的要求了吧？在北京没有房子不稳定，没有户口，将来孩子上学怎么办啊？但是他就没有想过，人家有这些东西的人就没有一点要求吗？人家凭什么看上你啊？再说了，你就不能自己买房，自己争取金户吗？那你说你自己什么都可以没有，那凭什么要求对方就得什么都有呢？你劝他降低一点条件吧，他马上就给你掰扯啊！又是那句话，我们女的不得给男生生孩子吗？妈呀，你听一听，好像这孩子都是给男人生的，跟自己没有关系似的。我真的很佩服那些大龄女了，脑回路都长得不太正常。就是因为他们有这样的思想啊，才有这么多的剩女在北京。我跟你说啊，人家有房有